这次台风也首当其冲的台东地区，在台东台九线的南兴路段，风雨真的太大了，尤其连骑机车都顶不住，被风吹到去撞车。有人很好心在路边指挥交通，也挺不住，被风吹得乱七八糟。记者所在的位置呢，就在台九线南兴路段哦。这个苏迪勒台风的这个威力哦，从早上呢就开始发威，所以呢感受到呢这里是风大雨大的。记者整个人都已经站不住，快被吹走了。风雨真的不小，尤其风势更是大的惊人，有骑士被吹得都骑不动了。哎呦！被风吹到撞上停在路边的货车，不过还好只是小擦撞，人车都没事。然而这风势的威力一阵比一阵还大。当地好心的居民在路边设点指挥交通，只是风大到让他连站都站不稳，只能赶紧收工。苏迪勒台风的强劲威力，让台九线台东到屏东路段一整个上午风雨不断。来到屏东往垦丁的途中，风势仍旧很强。这个88节，全台都在感受苏迪勒台风的威力，大家都希望它能快快离开，别再带来任何伤害了。记者邱俊平、陈信仁 SNG 小组屏东报道。